在我印象里面，我们小时候吃无花果是不需要去给它刮皮的，直接吃就可以了。但是我发现我踩雷了，因为它梆硬，我根本就拍不动它。它还是完好无损，所以说它真的梆硬。然后呢，只能这样子把它的皮打开吃啊，非常的离谱，全部干掉。就是我们一般吃的话，会在无花果里面看得到那种蜜，但是这个里面全部都干掉了，它已经形成果干的感觉，你敢想？然后放在嘴巴里的感觉就是浅浅的一点点无花果的味道，只能说可以下咽。而且我是同时买了2家的无花果，这2家无花果的味道一模一样。我问了一下商家，然后商家跟我说是现在天气冷了，然后它会变得比较的硬，他说这是正常的现象。这种情况是正常的吗？我再来开一个。因为我小时候吃了无花果的味道跟这完全不一样，你看还是这种干的，非常的干涩，直接可以拿去拌那种酸奶碗当无花果干是完全可以了。挑一个比较软一点的，依然是无花果干的状态。我再吃这最后一个，再见。